你从出道，然后到做一个男团，然后到《陈情令》爆红之后，你是什么时候啊？你觉得这不算爆红吗？我很怕这个词，就是“爆红”这个词，我觉得我很害怕。怕什么？怕的是虚的。相信每个人都害怕的这一点，相对于我自己来说，我是从一个低谷往上在走。对，我很明白那种在低谷的感觉。我怕的并不是说再次跌入低谷，因为我从低谷来，我根本不怕。嗯，我怕的是这种红也好，爆红也好的这种东西，把大家的眼睛给遮住了，这是我害怕的点。其实我觉得我还挺清醒的。我有时候会跟周围工作人员说清醒一点，不要说还清醒。我就觉得说，那我现在已经跨界到要做演员，下定决心要去做了，就还是那句话，既然来了我就把它做好，如果不上不下，那其实也没有什么意义。演员和明星不能太把自己当作是一个受人追捧这样一个行业，还是要踏踏实实演好每一部戏，认真对待自己的作品才是最重要的。其实我现在越来越清晰地认识到这种浮躁的风气褪去和理智的回归，因为我觉得无论在各行各业都会有这样的人出现，所以我们还是要脚踏实地地做好每一步，才能赢得观众的喜爱。我想对他说，你这个时候可以拥有你这个年纪的轻狂，跟你的一些不屑，一些嚣张狂野也好，但是尊重身边的每一个人，对身边的人都要有一个敬畏的心。一直以来我都觉得保持赤诚是我们对待这个世界的一种态度，一种生活的信念和原则。我是一个原则性极强的人，其实不太容易被别人的思想给左右，对自己也有比较清楚的一个认知和意识，知道自己想要什么，不想要什么。对于我来说，就算遭遇怀疑和不理解，我也会按照自己的想法去追求梦想，就像当初去训练营一样，去成为一名歌手和演员。我努力地告诉自己，要接受生活中的挑战，脚踏实地地走好脚下的路。就算路途偶尔有荆棘，也要保持自己最初的赤诚，活出自己最美好的样子。所以我觉得说，有时候吧，反正对我自己来说，我觉得有时候不要想太多，生活会推着你往前走，就很多问题迎刃而解。那你在这种方面，我不会去预设自己之后要干什么事情。我没有去预设，比如说我现在做的这件事情，我就想把当下的事情完成了。所有的一切都是未知的，就我们能做好的，那就是当下嘛。我交出了一份答卷，然后答卷给了我答案，给了我反响，仅此而已。没有一件事情是一步登天。我认为所有的成果，所有出来的结果，都有一个积累的过程，所以这个积累就需要坚持。怕的就是没有事情做，这是最可怕的。也有空窗期，会迷茫，会不知道长远的路到底在哪里，要怎么走。因为我觉得苦的生活才能激发人的情感，情感的那一条最敏感的神经才能激发你的创作灵感。要坚定自己的信念，然后要明白自己为什么要做自己从事的事情。然后我觉得大家一定要热爱自己从事的行业，就无论在什么行业也好，我觉得是一定要热爱，热爱才能做得好。任何事情都有好办法，就是喜欢你的人和不喜欢你的人肯定会存在，所以不用太去在意。就我看到一句话我觉得很好，就是人生很短，就是不要浪费，不要把时间浪费在讨厌你的人身上，喜欢别人时间都还不够呢。因为我觉得喜欢相互的，没有一个人会平白无故来喜欢你，你要对得起他们的喜欢。嗯，所以我希望他们的生活也能过得很好。嗯，我能越来越好的同时，我希望他们也能越来越好，就是让喜欢你的人觉得值，一起变得优秀，一起变得更好，我觉得这是最理想的状态。前面就是也演了一些搞笑的剧嘛，虽然那片很贵，叫我沙雕，但是演的特别好呀。啊，真的呀？不
不好，黑历史，但是我觉得哎无所谓，都是自己的成长的经历嘛，大家也能看到我的进步。